今日有消息称，9月28日凌晨4:56，歌手臧天朔去世。臧天朔好友、词作家、导演贾丁发文称：“小臧走了，又永别了一位好友，我们的时代正悄悄逝去。”有媒体向贾丁求证，他透露臧天朔是因为癌症去世。臧天朔1964年3月6日出生于北京市，是中国内地摇滚乐歌手，代表作有《朋友》《等待那一天》《大悲咒》《新的祈祷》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